即摆来看这条呢是家己的新港，讲到这较早的这旧相片拢是黑白，那准备改变做是彩色，就要甲这相片摕去这翕相馆上色。家己新港过牌社区有一间翕相馆，到单还有一个手机，替这旧相片修复甲上色。店家也讲，做这工课是真辛苦，拢做甲无眠无日。但是看到来摕相片的人，因满满笑容，伊就感觉讲有价值啦。用焊夹甲鉛笔处理底片顶面垃圾的所在，加爱加强的部分了后，用脱色的方式使相片出来上色。这是较早要甲黑白相片转变做彩色的一种方式。伫家己县新港画牌社区这间翕相馆，到单阁保留着这门功夫。早期拢无翕彩色的嘛，即马拢会想讲摕以前的少年较水的相片，摕出来个重新个修复过嘛。互伊变较水的啊！阮这个正名叫做黑白相片，来油彩。伊的过程是足复杂，拢爱经过冲纸、冲底片，慢慢来洗，洗起来了，较用心，慢慢甲彩画起来。较早的社会要有一张彩色的相片，毋是一件简单的代志。1984年的时阵，老方面就开始摕黑白的相片来油彩，到单彩色的相片已经真普遍。不过，也是有人会摕老相片，或者是地方创新要用的旧相片，请伊斗相共来彩画。做这个地方创生，看到真侪这个旧相片，年代久远吼，已经用要废弃。但是这个老方明先生吼，也当用伊的这个技术，将这个旧相片甲修复。我相信这是对咱地方上这个历史基地的保存吼。伫20年前有接到一个嘛是人摕起来，像这遮烂的相片。这拢袂忘记，我嘛经过规10天的时间，才甲复原，等伊摕到因子孙看到这时候，够欢喜的。老方明表示，看到人客摕到相片的表情，伊就感觉这个记忆真有意义。时代进步，相片彩绘需求是愈来愈少。伊讲真愿意加这门功夫，希望互记忆甲这个记忆会当继续来保存。记者林慧婷，家己报道。